在我面前大呼小叫！我叫叫，罗言子，你我先选。我还是用筷子。哈哈，没肉。吃个豆腐让你嘚瑟。论实力，我先选。从任何角度看，你都是个小卡拉咪。过来，大家的话谁还不知道了？赌神保佑！你这赌行没实力啊！哎，一个摔仔，看我的！这个麻烦补一补。看着你。原先我有生气。